它就好像只有这一个音效，而且这个灯闪的，哎呦，哎呀，哎。怎么还在响？都成这个样子了，还在响。Hello， 各位小伙伴，大家好，我是耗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最新一期奥特展示。今天呢，就给大家出这个盗版与正版对比系列视频。今天要给大家带来的是这个圆环之壁。这个呢是去年我买的特利迦奥特曼的圆环之壁正版的。